我今天要介绍的朋友是位宅男，他好几个月才剪一次头发，所以头发又乱又厚重。所以呢，我想要造型师把它改造成那种 K-pop idol 的样子，就是很时髦，而且能抓住大家的眼球的那种造型。让我们拭目以待。的美女大改造，今天我们来点不一样的，我们迎来了我们节目的第一位男嘉宾。我们先欢迎我们在场的美女跟帅哥好不好？我们欢迎我们的配师，还有我们的发型师 Alex from The Lawn Hairdressing。 那我们同样的先问一下配师，你这位朋友又怎么啦？我今天的这位朋友啊，真的是一个典型的宅男。宅男，他根本就应该都没有出去耶。我觉得他几个月哦，就是宅在家，那个头发乱七八糟，那么厚重，然后而且长到我都不懂他看得到那个荧幕吗？真假的，这很夸张哎。对，而且他根本就没有去花一点心思去打理他的头发。所以你觉得他整个就是很糟糕，太糟糕了，然后又邋遢，邋遢，对，邋遢真的没有办法，不行哎。所以你希望他会有什么样的改变呢？因为他现在就是宅男样嘛，对不对？就是乌黑的浓密的头发，浓密，所以我真的很想要帮他改造成一个 K-pop 偶像，就是一个比较时髦的样子。所以你希望他从一个宅男变成一个韩国欧巴，对对吗？对。那我们来问一下我们非常有型的那个发型师，当你看到这位朋友的时候，你觉得他有什么样的问题？我是觉得他只是不会打理，他花很久才 for 他的 neck 才看。Actually， 他的头发是过后有 highly potential to 做那个 K-pop star 了，对，把他一直在 stop 我 from going further。所以他自己也其实也挺害怕改变太多的。对 ，So at times 我跟他讲，你相信我，因为我 actually 不想给他看到那个颜色我要做的。你想要给他一个惊喜？对对，还是怕他不能接受，我还是要跟他解释。But 你可以看到他 tend to reject 我一下 ，reject。So、他其实一直在拒绝你，不要啦，不要这个，不要那个。把他又要人家注意到他嘞，他又没有女朋友。那你好难哦，真的好难，做人好难啊！你想要帮这个人，他还一直拒绝你，你是觉得很纠结。So, the final call 就是叫他放心给我做，蒙着他眼。对，没有啦，没有蒙着他的眼，可是。On way， 他一直在动他的头发，我们在做那个造型。那其实可以想象，这位所谓的宅男，他其实真的就很宅，对不对？很典型的那种。那宅男到底能不能秒变韩国欧巴呢？我们来看一下改造的过程到底有什么有趣的事情发生。我今天来的目的就是想要改变造型，就。要换一下发型，然后就很像那些 Korean hairstyle K-pop。我希望就是换了一个发型，走在街上也会自信一点，然后会引人注目。你最后一次剪几次啊？我很少剪头发，
都是九九剪一次。你不用紧，我等下会大概跟你讲怎样做。But I briefly 跟你讲哦 ，what I'm gonna do 啦。等下我会给你看一点照片 ，but briefly 是大概 bring up 那个 volume 比较高一点 ，the layers will go shorter，but actually 你的头发是很多 potential 的 ，even though do a slight shortness， 我不会给你一个 drastic change，but for color wise， 我会给你一个 major change 啦，所以会大改变的。对，放心放心放心。So OK， 我跟你大概跟你讲啊。我旁边会跟你剪贴，把上边有点不连接的，这边后面也是跟你剪贴一点。OK， a lot of styling， 那我会教你，慢慢教你。OK， 好。Actually， 佩斯已经打了给我，说，他已经 briefly 跟我讲，他每次 complain 我的头发乱，对对对，没有照顾好自己，对对对，长得好难看。Actually， 你的脸型是有 potential 啦，但这样看好像刚刚睡醒的感觉。So 不用紧 ，But 我 have to 跟你讲啦 ，There's a bit of changes going on 啦 ，So、okay. 相信我。Okay, I'm going to start cutting already 啊。我问你啊，你有女朋友吗？没有，等很久没有了。放心啦 ，I'll give you a major change 啦。When you came in, I saw your top pretty flat, then your sides actually pretty thick. So actually doing a disconnection at the sides. But I don't remove weight too much, so I'm removing the length on your sides. But I don't want to go too short to see skin. So I'm purely doing scissors cut. Actually, 你的 concern 是你的 fringe right， 你的 forehead 的关系。我只是怕那个 hairstyle 会弄到看起来我的 forehead 会很高。怕。对啊，我给你看一个东西啊。So you see 啊 ，downwards also it sort of like shorten up the features lah， but also can do in one look. Can see now the top creates a little bit more volume, a little bit more movement. So you can see if I bring this up.And lift these two corners down, it makes the face shape longer and also look sharper. You can see some eyebrows, it makes you look much sharper. Okay, let's talk about the color now. So, this is the color chart. So, I'm gonna use this tone and these two other tones. So, just to let you get prepared first. Wow, this color is very loud. But it's pretty special, it's like my friends, they're different.Firstly， 因为我要给一个 hit turner kind of look。OK。所以我要证明给你朋友看 ，there's a drastic change also啦。所以我会比我朋友好看。肯定肯定肯定。So I already mix finish already ah. We are doing the bleaching process already ah. So I'm not going to go touch the roots. It's really close to the roots, but I'm not touching the roots.But 没有 touch 那个 roots 会不会看到黑黑？不会不会 ，I'm going very close to it. Because if I want to enjoy nice color, I also don't want to hurt your scalp lah. Because 我蛮久没有剪头发了，大概三个月之前，然后就是有点不习惯，那么长久的时间来染头发啦，剪头发。所以有点不习惯，可是蛮期待着那个 result。Okay, actually you see even with the bleach the hair still looks very shiny. In fact, it look really good on bright color. With lighter color you can see actually helps out to show up the haircut also.I will still go a little bit shorter on the fringe, but later on. But you can see the whole silhouette already. I'm going to mix the color right now. This is the one that I say Illumin. Well, I look like McDonald's. No, you won't. You definitely look like some K-pop star.Hit turner look, you know, this one.
But 这个 color 哦，我还没有 100% 可以 accept， 因为太 bright 了。对的。我还是 OK 啦 ，willing to try。We see how it goes。我觉得那个颜色会挺像 K-pop 的 celebrity 的样子，然后我不知道我会 carry 那个 style well， but 我相信 Alex 能改变我的样貌。让我们欢迎静。我的天哪，你怎么可以改变那么多啊？好好看哦，这真的就是你走出来的时候，我就想要叫你一声欧巴，金加萨朗嘿，有没有这种感觉？你们觉得怎么样？真的是吓到我哎，有吓到你吗？抓住大家的眼球，你真的有让人家回头率，有想要看你的感觉，真的，我觉得非常的成功哎。跟他之前真的差别超大。根本就是两个不一样，我自己都吓一跳，这真的是本人吗？还是你们找了另外一个模特过来？韩星吗？找了一个韩星。我的天哪，你自己感觉怎么样，静？有你还有点不自在，有点不习惯。对，不习惯。但是你对你的外表满意吗？现在是挺满意的，只是就有点不习惯。那你走在街上的时候，有感觉太多了。太多了吗？比如说，就太多人看了。太多人看，好骄傲哦！从零到太多人看。所以，来我们问一下 Alex， 你为什么会想要把它，比如说染这么亮丽的颜色，然后为什么想要把它改成这个样子？因为我的同事哦，最近一直很 crazy about BTS， 所以我就跟他讲 ，OK，给我看他们的 MV。说最耀眼、跳舞不明显的人注意力是那个 orange hair， 所以我 firstly 就想到要做那个 orange hair， but 就是要跟他沟通，逼他做这个颜色。所以简单，你有被逼吗？他说他逼你耶，是有一点啊，有一点。但是你觉得你被逼得开心吗？现在？现在还挺开心的。被逼得还挺开心的，所以。我相信你也是可能跟他有发表那种我想要人家看见我的那种感觉，是不是？对，就想要长得比较好看点啊，所以你才决定了帮他染这个头发，对，比较有注意力。这个头发真的好抓眼睛哦，这头发真的好亮眼，对，让我就是突然就是在茫茫人海当中，我可以看到就是你了，你就是那个欧巴，对吧？有没有有这种感觉？那修剪方面呢？你跟他做了什么样的改变？我 take off quite a lot of 他的 wig， 就是还有不粘接旁边，所以。这个发型还可以放下来，如果他没有打算要做造型，放下来他整只都有点动感啊，所以你帮他改了一个就是怎么样动弄都好看的一个发型。如果你注意看，这样的发型会弄脸型比较长，放下来会比较 focus 在眼睛所以他都可以搭配两个。所以其实你在他的发型上面有动了那么一点点的小心机，所以我是怕他不要做那个造型所以我还是要保留一点所以你还是要尊重他有那么一点点的那个自己的感觉啊，懒惰，自己的懒惰，那在宅在家都能帅哎，果然是朋友嘛，就懒嘛，就下次不要那么懒，想要找女朋友不能懒，你知道吗？所以下次你应该知道怎么样把自己弄得更好看，对不对？知道是吗 ？Alex 有教我，他有你有把你的一点功夫传授给他。我只要 50% 就好了，他如果能吹头发用产品就 OK 了。对，其实保养真的很重要。对，
所以静，其实这样的造型是你第一次尝试吗？在中学的时候就有尝试过，可是就过了很久，都是一直都是黑色头发，就没染满这样亮的头发。哦，所以这么亮的颜色是你第一次尝试？最亮是。最亮是。是。所以你还习惯这样的造型吗？现在还不习惯。现在不习惯，但是其实你是喜欢的，对不对？是有点喜欢啦，就是因为就长得比较好看。好的，所以看到没有，我们屏幕面前的观众朋友们，不一样的造型到底带给一个人多么多的自信，所以大家一定要勇于尝试新鲜的事物，不要一直停留在自己的舒适圈，偶尔跳出自己的舒适圈，才能找到更多不一样的自己和获得更多的快乐。她的造型就是非常邻家女孩，她应该直接大胆的把她头发 chop 掉。今天我们做一个大改变，很短的。哈，不要了，太短了这个。她的可塑性很高，那一秒钟呢，我的头脑已经有很多发型在我的头脑里面。